哎，对，你们声音怎么那么像啊？就是像吗？不知道，都是四川人，口音有点像。哎，你现在就是目视前方，你让他们俩其中说一句。啊，你们说一下，说一下，我听听。我叫杨迪。黄子。我叫杨迪。杨迪。是吗？都是我。都是你。我叫杨迪。下一个。杨迪。啊，这是杨迪哈，下一个。我叫杨迪。杨迪。好，再来一个。我叫杨迪。杨迪。是吗？我叫杨迪。杨迪。Oh no！ 我满脑子都是杨迪。甚至都分不清他们两个人说了一句话哈。我们两个人组合说了一句话，组合说一句话。